餐桌上必备的3种蘸料。第一种，碗里放蒜末、葱花、小米辣、白芝麻、辣椒面，泼热油激发出香味儿，再放生抽、香醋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香菜，适合拌各种凉菜，拌啥都好吃。第二种，碗里放葱花、小米辣、蒜末、香菜、生抽、蚝油、香油、花生碎，卸好的芝麻酱，适合各种火锅，蘸上鞋垫子都好吃。第三种，蒜末、小米辣、香菜，1勺蒸鱼豉油，少许香醋、香油，再来1勺凉白开水，适合蘸各种海鲜。3种好吃的蘸料就调好了。小红书